仅凭修炼肉身便已是凡间无敌的存在，却遭到奸人算计，沉睡了足足8万年。当你苏醒后，曾经的侍女都已成为当朝女帝，就连看门的土狗都成了绝世妖皇。原来你凭借无尽的寿元，早已将肉身淬炼到成圣的地步，但却始终无法修炼元神之力。为了装逼使用炫酷的仙符，你主动找来凡间至强者联手布阵，用来解决无法修炼的限制。最后问题终于解决，但你本该沉睡千年苏醒，却睡了近10万年，并且在你刚苏醒时，竟发现自己处在一个夺舍大阵中。究竟是谁想要夺舍自己？为了不打草惊蛇，你来到一家茶馆打探消息，得知自己的侍女已经成为当朝女帝，你的心中还是不免有些吃惊，但你还是稳定心神询问店小二，最近为什么有这么多禁军离开皇城？店小二紧张地看了看四周，好像是圣上亲自下令要找一个人，至于真是假就不确定了。而你早已料到是在寻找自己。小兄弟觉得当今的女帝如何？毕竟已经过去8万年，不确定侍女是否已经忠心。听到这，店小二当即惶恐地跪倒在地。我来爷呀，您小点声。当今女帝陛下文武双全，大玄皇朝也是国泰民安、繁荣昌盛，但这可是皇都，您讲话千万要注意啊，若被人听到会有大麻烦。你顿时陷入沉思，沉睡太久多少还是影响到身体，虽然问题不大，但还是尽早恢复的好。毕竟有人并不希望自己醒来。而此时的皇宫内，女帝柳青寒盯着一群大玄皇朝的高手，已经这么久了，怎么还没找到？大将军双手抱拳郑重答道：“回禀陛下，阵法周围虽然残留了一些灵气，但根本就查不到任何人的气息，请再给属下一点时间，定将此人拿来面见陛下。”可女帝却怒喊一声放肆！如果找到他，第一时间传讯给朕，切记不可得罪，即使他让你们去死，你们也必须照做。听明白了吗？闻言，在场所有人都不由一愣。别看门外的武将十分狼狈，但却是掌管大玄禁军的大将军，他不敢有丝毫怠慢，赶忙应道：“末将领命。”随即，女帝柳青寒调遣几人协助他巡逻。等几人离去后，一位大臣出列叩首：“启禀陛下，近几日南边许多大妖踏入了我大玄境内，但他们并没有伤人，好像也是在寻那位陛下要找之人。老臣只是派人前去监察他们动向，是否需要将那些大妖镇压？”听到这，女帝瞬间明白是大黑狗的手笔，先盯紧他们。若是先生被他们先带走，你就自散修为回家种地了。话音刚落，女帝便瞬间化为一条金龙冲天而起，直奔你沉睡所在之处。只怕10万年间会发生什么变故，主上实力受损，有生命危险。殊不知，此时的你也看到天空的金龙虚影。小丫头，这是借国运加身，倒也蛮不错的。说到底，你还是相信这小丫头。你用毛笔在宣纸上写下一个帅字，随手将腰间的印章取下盖在纸上，留下了2个大字长生。而这枚看起来古朴的小印，是你当年倾尽大半底蕴才炼制而成，乃是最为适合自己的法宝，无需灵力也可使用。要知道，死在这长生印下的先帝不计其数，哪怕是圣人也挡不了几招。很快时间过去了1周，你的修为恢复差不多了，于是便打算去见下女帝柳青寒。可刚走到街道上，忽然被一个小乞丐拦住，怀里还抱着一把简陋的木伞。公子买把伞吧，只要80文钱。你虽然想帮对方，但还是拒绝了，因为你身上只有灵石，并没有大玄皇朝钱币。若是给这小丫头灵石，必定会引来贼人惦记，无异于是要这小家伙的命。你无法时刻保护着小家伙，更不会把他带在身边。毕竟活了无尽岁月的他，早已看透这世态炎凉。每个人都有着自己的命数，而你刚走出没几步，小乞丐一副祈求的模样跑到你身前：“公子天气这么冷，您有衣着单薄，就买把伞吧，50文可以吗？”而你依旧摇头：“我出门没带钱。”说完刚要迈步离开，却见小姑娘直接把伞朝着你递来：“那这伞先送给公子，公子以后再给我钱也可以。”可小丫头也是无奈之举，毕竟她已经试了2个时辰，没人愿意要她的伞也还好，但那些人因为她是小乞丐，便会嫌弃的将她赶走，唯独你对她和和气气。听到这，你顿时有些意外：“你很需要钱吗？”小乞丐乖巧的点点头，只是嗯了一声，就将伞放在长生脚下，便匆忙跑开。你无奈摇了摇头，索性也是将伞捡起，继续朝着皇城走去，但心底默默将小丫头记下。不久后，你已经来到了皇城外，可刚要进去，却被守卫禁军拦下。你什么身份？可有传诏？你对着守卫轻声回道：“我只是一介武夫罢了，并无传诏，特来此来拜见你。”而守卫并未看出你有一丝修为气息，没有传诏就一边去，别来捣乱。说着的同时，就伸手将你推开，却发现你压根纹丝不动。你笑着取出一个字画，劳烦把这幅字送到女帝面前，她自会来见我。守卫也顿时改变了对他的看法。可当他打开字画后，整个人都麻了，就一个帅字，你是逗我们玩呢？这要是送上去，我们都得打。就在这时，被女帝派出寻找你的禁军大将军李自清正好走了过来，可他却并不开心。由于没有找到陈长生，肯定会被女帝问责，但却恰巧看到刚才的一幕，于是便出声询问：“这小兄弟是来干嘛的？”为首的守卫如实交代：“来找陛下的，说是要将这字画呈给陛下，便会来见他。小的待会儿就把他赶走。”听到他的回答，李自清看过字画后也皱起眉头：“小子，你确定不是来寻死的？”可你却只是微微一笑：“将军不妨将字画呈上，说不定还能让您立功呢。”听到这，李自清都乐了，这小子作死都找到皇宫来了。但转念一想，自己本就是回来受罚，索性便把这字画带进去，说不定能吃瓜。想到这，李自清便直接迈着大步进了皇宫。守卫当即看向一旁的你：“老弟，你可真能做，这下好了，就在这里老老实实等着吧。”可看到你却一脸云淡风轻，甚至脸上还带着微笑，难不成这家伙有点东西？但转念一想，自己一定是喝假酒了，哪怕是仙人下凡，恐怕也得是来参拜女帝陛下，而非女帝陛下亲自接见。此时的李自清已经来到女帝所居宫殿外，他当即跪倒在地：“罪臣办事不力，还请陛下降责。我搜寻了那禁地方圆万里，未曾寻得陛下所找之人，只是那里的灵气比往日稀薄了10倍不止。”紧接着，宫殿的大门缓缓打开，柳青寒身着地袍走了出来，不惜一切代价继续去找。他的声音虽然有些不满，但内心却并没有要责罚的意思，毕竟自己也亲自去过禁地。柳青寒明白，只要主上不愿意，世间只怕无人能找到他。闻言，李自清心中有些惊喜，赶忙答道：“罪臣叩谢陛下隆恩。”柳青寒不想跟
跟李自清废话，那就速速去办吧。却不料李自清并未离去，反而一脸纠结的样子。柳青寒面无表情的问道：“还有何事？”李自清紧张的将字画取出，属下方才于宫门外遇到一人求见陛下，那人说陛下见了字会明白。话音未落，字画便化作一道流光飞入女帝手。看清楚字画后，柳青寒的瞳孔猛地收缩。虽然时隔数万年之久，但他还能分辨出这就是主上的自己，更别提那角落的长生印，必定是主上无疑。看到女帝露出如此反常的举动，李自清心中顿时一紧，还没来得及解释，女帝已经化作一道流光消失不见，一瞬间就来到了皇庭北门。当再次看到那个熟悉的身影，柳青寒便要不由自主的叩拜。可你微微颔首，眼神示意：“好久不见了，不请我进去坐坐吗？”而此时的守卫们心中掀起滔天巨浪，这人究竟是何等身份呢？而柳青寒尽管心中有无数疑问，但还是跟在你身后2步的位置。你无奈的停下脚步，告诉对方要在前面带路。柳青寒这才反应过来，赶忙走在前方。不久后，两人已经来到了柳青寒的寝宫之外。看到这一幕，李自清心中震惊不已，这家伙竟真的认识女帝陛下，可他身上似乎没有修炼者的气息，莫非是陛下包养的小白脸？虽然心里这样想，但明面上还是赶忙叩拜。可柳青寒为了不暴露你的行踪，反而让李自清加大力度寻找。臣这就去办。李自清说完便赶忙转身离开。而此时的女帝寝宫内，柳青寒毫不犹豫地恭敬行礼：“青儿参见主上。”你微微颔首，不必多礼，起来吧。柳青寒起来后，立马说出多年的疑惑：“主上当初不是说最多1000年便可成功，为何已经过去8万年？还有您的实力现在如何？”你无奈地摇头苦笑，一下问这么多，我都不知道怎么回答。但你也明白，柳青寒也不知情。随后又出声询问：“如今天地间灵气如此稀薄。”回答。但你也明白，柳青寒也不知情。随后又出声询问：“如今天地间灵气如此稀薄，修真界为何会被分割开来？”柳青寒严肃地回道：“当初您陷入沉睡后，一切原本按照计划进行，可直到3000年那天，您依旧没有苏醒。我等便发觉事情有些不对，直到万年您还在沉睡中。为了确保您的安全，便有5位当初与您交好的圣人，将修真界天地相隔。凡是境界达到仙人的，都会被渡入天门，飞升仙界。这样一来，修真界就没有人能威胁到您的安全，更无人能打开您沉睡所在的禁制。原本除了我以外，倒是还有数十人压制修为留在了此界，只是万万没想到，您这次沉睡竟然有8万年之久。而这些年来，大多数留下的人也都散去禁制，飞升而去，留下的倒是没几人了。”你意味深长地问道：“还有谁留在此界？”柳青寒赶忙答道：“除了我以外，还有小少主以及大黑狗，其他人都已经飞升或者了无音讯，但不能确定都已经全部飞升。”柳青寒又忍不住好奇追问道：“您身上究竟发生了什么？沉睡这么久，成功了吗？”闻言，你顿时变得严肃起来：“我确实成功了，但有人想夺舍我这具身体，才导致我沉睡这么久。”闻言，柳青寒整个人愤怒到极致，可忽然又意识到什么，赶忙跪拜在地：“我柳青寒已到新对灯发誓，对夺舍之事并不知晓，也无参与。若是主上有任何担忧，柳青寒可自散修为以证清白。”你挥手示意不必这样，要是怀疑你，我自然不会来找你。听到这，柳青寒心中一暖，紧接着问道：“是否要传小少主前来见您？”你从怀中取出一张单子递了过去，此事不急，先去帮我准备一些东西。柳青寒恭敬接过单子，随意看了几眼，发现只是常见用来踏入凝气境、帮助元神之道入门的材料，没有过多废话。柳青寒便亲自去宝库挑选材料，每一样在修真界都是极品。等回到寝宫后，柳青寒挥手将空间戒指中的材料取出，按照主上的吩咐，东西都在这里了。紧接着，你就来到柳青寒平时闭关的大殿，其内蕴含聚灵阵法，灵气足比外界浓郁近万倍。你心念一动，便将那些天材地宝瞬间吸收。看到这一幕，柳青寒安心不少。看来主上的体修实力尽管有所受损，但也并非全失。抬手间仙人灰飞烟灭，肯定没问题。不过这样看来，想要夺舍主上身躯的奸人，很可能是当年联手布置阵法的圣人之一。在查出之前，还是要小心提防。而此时的你正在疯狂吸收周围的灵气，他的周身便形成了一个灵气漩涡。可柳青寒却感到无比惊讶，因为自己体内的灵气竟不受控制的离体向你飞去。可他没有丝毫恐慌，反而主动将灵气散出体外，任由其吸收。发觉这一举动后，你果断伸手阻止对方。赶紧退下，否则会伤你根基。只是让你意外的是，自己只是踏入凝气境基础境界，竟然会需要这么多灵气。而柳青寒当机立断抽身离去。可来到大殿外，他发现此时大玄皇都的上空竟还有个更大的灵气漩涡，几乎整个大玄皇朝的灵气都在不断朝着这里汇聚。柳青寒瞳孔一缩，糟糕，这样主上的踪迹就难以隐藏了。他不敢有丝毫犹豫，立即开启阵法，强行将这恐怖的气息遮掩，随后将无数极品灵石填入聚灵阵之中，以此为你提供更多的灵气。可柳青寒刚稍微松口气，天空中竟响起阵阵雷鸣，刹那间整个天空乌云压顶，气息恐怖如斯，竟然是天劫。就在这时，你缓缓走出大殿，抬头看向天劫，只是入门的凝气境居然就引动了天劫。随即看向一旁的柳青寒：“你且先退远些，若是有人来大玄寻我，就将他劝退。”无传召之前，任何人都不见。随后把盖有长生印的宣纸递给柳青寒。做完这些，你直接腾空而起，朝着劫云中迎去。毕竟以肉身成圣的躯体，天劫早已伤害不到自己半分，但若是能借此机会领悟到天道规则，反而有巨大的好处。柳青寒自然明白这些，当即化作龙形法相虚影飞出皇宫。与此同时，大玄皇都上空天劫异响，自然也引起了无数大能的关注。众多人纷纷猜测，难道是女帝要渡劫飞升？可他们很快否定了这个想法。女帝乃是上古大能，其修为绝非表面上的渡劫境，即使飞升也不应该经历天劫才对。究竟是谁在渡劫？另一边，远在10万大山的妖皇之首猛然睁开眼睛，天劫定跟主人有关。
说罢便直接化作流光冲向皇宫的方向。而在上古传承昆仑虚的主峰之上，一个身着长袍的少女也察觉到天界，提起长剑踏空向天劫方向飞去。同一时间，数十道身影在朝着大玄国境极快奔去，许多卡在渡劫境的老怪物都想借此机缘参悟天道。而此时大玄皇城内，柳青寒也明白天劫备受诸多势力关注，当即下令让大玄仅剩的4个渡劫境大能分别镇守大玄4个方向，天劫结束之前不准许任何渡劫境外人进来。此刻你在劫云之中盘膝而坐，任凭那劫雷缠绕在自己的身躯之上，而这只能带给你酥麻之感。更离谱的是，你心念一动，竟然主动开始吸收着天劫。天劫之力本能想要逃脱，但在肉身强悍的你面前只是徒劳。随着天劫之力汇入身躯，你惊讶地发现自己体内的灵气除了得到补充，甚至发生了某种特殊的变化，隐隐蕴含天劫的特性。于是你便更加卖力地吸收起天劫之力。原本笼罩大玄皇城的劫云也在以极快的速度缩小范围。与此同时，大玄国笼罩大玄皇城的劫云也在以极快的速度缩小范围。与此同时，大玄国境外已经有不少渡劫境大能抵达，但他们却都被女帝派出的强者拦了下来。此乃我大玄国境，诸位道友请指路。就在这时，一名老道率先和气地开口道：“道友，我等不会踏入黄州，只愿在黄州100里之外体悟天劫，还请行得方便。”同时也有装杯犯出现，老夫天剑山太上长老，小辈还不速速让路。镇守北方的正是掌管禁军的李自清，如今已经有着渡劫境6重天的修为。女帝口谕：今日擅闯大玄国境者，不死不休。天剑山若是非要装杯，不妨试看。此话一出，在场所有渡劫境大能全都面色大变。毕竟传闻大玄女帝的真实境界早已是仙人之上，并且这位大玄女帝跟如今的人间剑仙以及妖族妖皇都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乃是上古年间的存在。见他们都冷静下来，李自清才平声静气地说道：“若要观摩，就在这里也能看到一些。”事已至此，众多渡劫境高手也不再言语，各自使出手段开始观摩天劫。除了镇守北方的李自清以外，其他方向得知女帝口谕后，更无人敢硬闯。可唯独镇守南方的将领，此时额头之上冷汗直冒。只见麒麟妖皇烦躁地说道：“赶紧滚蛋，小心老子拿你打牙祭！”麒麟妖皇只是略微散出威压，便将同为渡劫境的大玄高手动弹不得。可那魏将军并未退缩，反而再次闪身要挡在妖皇身前。女帝口谕：任何人今日不得踏入国境。闻言，麒麟妖皇顿时恼羞成怒，当本皇是在跟你商量吗？一个小小渡劫境4重天也敢挡我？随即猛地张口便朝着那大玄渡劫境吞去。可就在这时，一旁却忽然传来一道慵懒的声音：“你这么做，师尊会不高兴哦。”闻言，麒麟妖皇瞬间解除了大玄将军的束缚。小少主你也来了呀！此刻10万大山亿万妖兽主宰的身影居然在缓缓缩小，最后变成一个迷你小黑口。少女淡淡说道：“大黑这才对嘛，万一惹师尊不开心，本剑仙挺乐意拿你当下酒菜的。”尽管被一番调笑，大黑也不敢有丝毫的不满。小少主教训的是，一旁的将军顿时震惊不已，竟然是人间剑仙上官浅秋，怪不得能让这位妖皇服服帖帖，这可是真正的剑仙。传闻1000年前曾有仙人用手段遮掩天机下界，却都被其一招抹杀。将军反应过来后，当即作揖行礼道谢。大玄左骁卫将军王良，多谢上官剑仙出手相救。上官浅秋随意的挥了挥手，都是一些小误会。此刻他只想快些见到师尊，可当他打算直接前往大玄皇都之际，王良却一脸歉意的挡住他。末将奉女帝陛下口谕，今日不得任何渡劫境进入大玄国境，还请上官剑仙留步。可上官浅秋没当回事，没事的，若是亲回事，没事的，若是亲姐姐怪罪下来，你就说拦不住本剑仙就好。就在这时，一股龙行道运自皇都方向而来，并且还带着一张普通的宣旨。上官浅秋随手拿到手中，只是看完内容便皱起眉头。既然如此，今天就先不去大玄了。原来在看到长生意那一刻，他便知晓这是师尊的意思。虽然不知道师尊为何不见自己，但他也不敢忤逆。不过他并未离开，而是找了座山峰落下，以便师尊随时可以召见。大黑在一旁不忿地嘀咕着：“要我说，还是先去见见主人为好。”上官浅秋随手递上那张宣旨：“你既然这么想去，那就自己去吧。”当看到长生印后，大黑当即倒吸一口凉气，哈哈哈！其实也没那么着急。那些关注着天劫的渡劫境大能，却越看越是疑惑，因为天劫始终没能降下来，并且劫云已经缩小到原本的一半。其中有细心的人发现了端倪，快看，劫云之中有个人影，他好像在炼化天珠。可大黑却不屑地撇撇嘴，心想有什么大惊小怪吗？这对于主人如同喝水一般简单。伴随着最后一缕天劫之力，陈长生吸收完毕，原本乌云密布的天空瞬间变得晴空万里，这可惊呆了所有渡劫期人，嘴里能塞下足足12个鸡蛋。但上官浅秋却毫不惊讶，要知道，若是陈长生在全盛时期，即使是圣人也不可能讨其一举，仅凭借肉身战力也完全可以在诸天圣人之中排进前3。此时的陈长生感受着身体的变化，也很是惊讶，真不愧是天地规则，只是吸收这些天劫之力，不但让我体内灵气拉满，更是直接达到了灵气境9，随时可以突破。最关键的是，他感觉到自己体内的灵气沾染上了天劫规则的道运，并且灵气在周身运转之际，还会不断的增持肉身。欣喜过后，陈长生不由苦笑一声，动静闹得有点大了，既然这样，就顺其自然吧。随即便回到大玄皇宫之中。不久后，柳青寒先处理完天劫，引起了轰动，赶忙回到皇宫之中。主上，这天劫是怎么回事？您这第一次修炼就达到了仙人境了？陈长生轻笑摇头道：“你倒是真敢想，谁能1日成仙啊？我只是刚踏入了灵气境而已。”柳青寒眼角微微跳动，还是1日成仙更容易接受，谁家好人只是刚入门就引来天劫啊？陈长生随口问道：“这次渡劫引来了几人？”
健身之人有小少主和大姑，我隐隐还感受到了几股渡劫境气息，跟我等一样是自封了禁地，但具体是谁还不能确定。柳青寒不由开口询问了主上接下来有什么打算？要见小少主吗？可陈长生并未直接回应，说起来还真有一件事情要做，给我取些银两来。闻言，柳青寒顿时愣住。要是主上需要灵石，还说得过去，虽有些好奇，但还是拿出一枚。要是主上需要灵石，还说得过去，虽有些好奇，但还是拿出一枚空间戒指，其内是堆积如小山般的银两。陈长生收起空间戒指，便向外走去。我去办点事情。另外，桌上的材料你准备一下。看着桌上的单子，柳青寒第一时间便着手准备。只不过单子上的天才地宝，大选宝库中还缺少几次，必须参玄冰之和名扬府，也不知主上修炼的是何。毕竟这次的材料可是连渡劫境也未必用得上的天才地宝。而陈长生出来后微微闭上双眼，刹那间便感受到寻之人所在位置，随即悠哉地在繁华街道上转行。而此时的街道上，所有人谈论的话题皆是今日皇城天劫一事，可陈长生却只是微微一笑，仿佛这一切都与自己无关。与此同时，一家名为人心堂药铺前，一个瘦弱的小乞丐双手奉上许多银钱，求求您救救我娘亲。小哥有些无奈地摇摇头，你母亲已经是无力回天，即使以药汤维持，无非是多活1、2天，根本没意义。小乞丐满脸的凄求，只是将那些银钱塞入其手中。大哥哥，这些钱够吗？丫丫还要快点赶回去给母亲熬药。小哥无奈的叹息一声，你先进来吧，外边冷，我去给你取药。不用了，丫丫不怕冷。小丫头明明冻得手脚发疼，但却还是拒绝进入人心堂，她的眼神中透露出自卑。小哥知道她只想快些取药，转头便回了人心堂中，可他并没有用那小家伙的银钱。小哥知道他只想快些取药，转头便回了人心堂中，可他并没有用那小家伙的银钱，又将那小家伙的银钱连同汤药一同包好递给小家伙。小家伙接过汤药，道了声谢谢，便头也不回的小跑离开。小哥刚要回去，却被一道声音喊：“小兄弟，认识刚才那小家伙？”小哥回头看向身旁的陈长生，倒也算不上认识，主要这2年这丫头来的多，也就眼熟。陈长生微微点头，面带微笑的问：“原来如此，不过既然都不算认识，你为何要自己出银两替他买药呢？”小哥不假思索道：“只是尽力帮他吧。”陈长生微微摇头。只可惜这世间苦难无尽，是帮不完的。说完便打算向小乞丐的方向走去。看着陈长生的背影，小哥低声喃喃，似乎只是说给自己听：“我虽然帮不完，也会有下一步。”闻言，陈长生脚步顿时停住，真是难得啊！叫什么名字？小哥虽然感觉有些莫名其妙，不过还是拱手答道：“小人名为李真，公子以后若是需要汤药，可来人心堂，哪怕是需要。”只是他的话还没说完，陈长生已经离去，而李真便回去继续忙碌起来。对于自己命运是离开是本，却还毫无察觉。与此同时，大玄国境边界，上官浅秋仰着头，举着酒葫芦悬空对口，抖了几下却不见酒水。昆仑虚的老头子是真抠搜，这点万灵酿够谁喝啊？吐槽间，随手将那酒葫芦丢到脚下，这可把一旁的大飞心疼坏了，赶忙上前将那葫芦收起。我的小少主啊，这葫芦可是玄阶下品法宝，值不少钱呢，您不要我可就收着了。可上官浅秋并未答应他，直接御剑而起，朝着大玄境内而去。是时候找清寒姐姐讨些酒喝。而大飞也是踏空飞行，紧追其后。而此时的陈长生一路跟随小乞丐，来到一座破庙前停下脚步，看着眼前的破庙，陈长生却能感受到其中有数道强大的气息藏匿。这些人自然可能为了一个乞丐小丫头聚集在此。不过他却并不在意，仿佛不知情一般，悠哉地直接走进庙中。而小乞丐正打算给母亲煎药，可刚一出来，便看到了手拿破伞的陈长生。陈长生手里拿着一些银钱，这是之前欠你的伞钱。小乞丐先是一喜，随后又果断摇了摇头：“大哥哥，这伞用不了那么多钱。”陈长生笑着将银钱塞进他手里：“你只管拿着就行。还有方便让我进去看看吗？”小丫头看着和善的陈长生，没有犹豫便应了下来：“娘亲许久没见过生人了，要是大哥哥不嫌弃，能不能陪娘亲说说话？”可陈长生没有隐忍，反而看见房内茅草之上虚弱的妇女，眼神瞬间阴冷下来，感受到她的目光，女人顿时感觉如同坠入地境。而小乞丐还以为母亲认生，连忙出声缓解尴尬：“娘亲，这大哥哥跟之前请恩人给了丫丫很多钱，我先去给您煎药。”说完便向院子走去。女人不敢直视陈长生，虚弱地说道：“多谢这位公子。”可陈长生却朝女人质问：“真的需要做到如此？男人明明拥有圣级功法，却偏偏不修炼，反而喜欢修炼葵花宝典那种邪魔。虽然能在短时间内快速提升修为，但寿命却会以100倍速度流失。可男人还是任务修炼速度太慢，竟然融合所有邪功自创功法，以1000倍寿命流失为代价来提升修为。原来他乃是世间唯一的长生者，拥有无尽的寿元。就在刚刚，陈长生阴沉地看向地上的女人：“你们真的要做到如此地步吗？”闻言，女人呼吸都不由停顿了片刻：“公子这话是什么意思？”可陈长生语气瞬间变得冷漠，好歹也是大成境修士，躺在这里装作半死不活。若想见陈某，何须对普通人下手？原本只是一把破伞的阴影，现在因为陈某需要多还。虽然女人服用了特殊丹药以去修为，但却逃不过陈长生的法眼。恐怕小乞丐的娘亲已经遇害。女人自知已经暴露，索性站起身：“你是如何看出来的？”而小丫头在偷听着两人的对话，你们在说什么？直到看到娘亲如同正常人一般站起身，她顿时愣在原地，但眼里更多的是迷茫，因为娘亲的病情她是知道的。正如人心堂那位小哥所说，已经是将死之人了。他只想尽量多让娘亲陪自己一些时间，可现在竟然这样了。而陈长生还没来得及开口解释，3道身影忽然出现，堵住了他的四肢。其中山羊湖老者更是拍桌：“怪不得你的脑袋能值10万级古灵石，确实有些本事。不过今日碰到我们4人算你倒霉。”
见同伴现身，那女人也不装了，变化成了一个完全不同的人。看到几人，小丫头心中有了不祥的预感。你们是今日给我临行的恩人，我娘亲在哪里？陈长生语气有些烦躁。3个大成境和1个天门境，这种杂鱼明显是来试探自己炮灰而已。他当即抬手一点，瞬间抹杀了其中3人，只剩下天门境山羊胡老者，心中顿时升起无限恐惧。接到这单生意的时候，对方只说此人实力最多代成，可现在看来根本不是这样。想到这，老者赶忙跪在地上求饶：“前辈饶命，小人也是被人坑骗，这才不知死活的算计前辈，还求前辈大人不计前辈。哪怕给您当牛马也行。”可陈长生面无表情的随口道：“天门境连我的大黑狗都看不上。”随即转头又看向那条小孩：“你来决定他怎么死。”闻言，可小丫头只想知道自己母亲的死。你们把我娘亲怎么了？山羊胡老者赶紧试图撇清。你娘亲是被那个该死的女人杀的。可小丫头听后绝望的跪在地上，用力的张嘴却喊不出一点声音。她还是不能接受。听后绝望的跪在地上，用力的张嘴却喊不出一点声音。她还是不能接受娘亲被杀的。陈长生伸出手，给她注入了一丝微弱灵气，为其净身，否则这小丫头怕是要背上过变成疯子。做完这些后，陈长生微微抬手合弓，只听哼的一声，山羊胡老者变化成一团血。直到现在，陈长生可以肯定这4人的部落应该已经不再下贱了，并且对自己显然是十分了解。毕竟苏醒后，他只跟这小丫头有一面之缘，对方便猜出自己要来还。这小丫头和她的母亲也算是因为自己遭受了无妄之灾。此时小丫头已经安稳地睡了过去，只是即便是在睡梦中，脸上时而显出痛苦之色。陈长生取下腰间的长生印，以气血之力催动，只一瞬间，便有一微弱的魂魄浮现在庙中，正是那小丫头的母亲。你的魂魄本已经破损，吾也只能以长生仙印助你短时间凝聚。待会儿我会助你进入轮回，再看一眼孩子，有什么话我也可以替你转达。听到他的话，女人心疼的看了眼地上的女儿，当即直接对着陈长生跪拜。仙人，您能不能替我照顾丫丫？我怕她会做出傻事。陈长生微微点头，应下对方的请求。我会将她先带至皇宫之中，只要她愿意，后半生可享荣华富贵，我亦会命人保她无病无灾。听到他的话，女人再无牵挂，当即再次跪拜行礼，多谢仙人慈悲。陈长生催动长生仙印，挥手间便牵挂，当即再次跪拜行礼，多谢仙人慈悲。陈长生催动长生仙印，挥手间便将女人的魂魄送入天地规则中，并且将一道自己的灵气渡入其中，也算是对她的一些补偿。不久后，陈长生将熟睡的小丫头带回皇宫中。看到这一幕，柳青寒不免有些疑惑：主上这孩子是谁？而陈长生摆手示意莫要吵醒他。随后2人来到院落中，才将先前发生的事都说了一遍。听到主上被人算计，女帝柳青寒顿时暴怒：我这就去彻查整个大同境内所有杜姐姐。可陈长生却微微摇头，只是一些跳梁小丑，只是平白让这母女2人遭了难，往后便让这小丫头留在大玄皇宫之中，你看着安排。随后陈长生又询问道：材料准备的怎么样了？柳青寒立马回答：回禀主上，就差一位的虚身了，最晚明日便能交由主上。另外，刚才主上回府前不久，小少主和大黑狗已经来到大玄皇宫，他们并没有隐藏气息，此时就在皇城外一处客栈之中。是否要将小少主传来此处？可陈长生却随口拒绝：不必麻烦了，再等几天吧。随后又心念一动，从长生仙印中取出了厚厚几摞东西，这些都是早就准备好的，适合修炼元神之道的法术，但其中有个共同的特点，那就是消耗寿命，快速提升体质。柳青寒本想开口劝阻，但转瞬就想起主上寿元无尽的体质，用这些功法快速提升修为，完全不用担心副作用。等女帝走后，陈长生便开始翻阅起桌上的禁术功法，其中最低的也是仙金，但无一例外，这每部功法都会消耗寿元，以获得其他方面的增益。例如寿元以100倍速度消耗，可增强体内灵气强度10倍，短时间消耗100年寿元，可使神通爆发出8倍威能。可陈长生却嫌弃这些功法太保守。看完全部后，陈长生便缓缓闭上双目，脑海中在快速的进行推演，将无数功法组合打散再组合，又不断加入他自己的感觉，开始创造最适合他的那个功法。随着如清功法的运作，他能清晰地感受到体内的灵气在成倍。渐渐的，他的身躯上浮现出一条条深红色的纹路，甚至就连天象都受到了影响。整个大玄皇宫乌云盖顶，如同有绝世大凶现世一般。此时的皇都内，无数大明惊愕地看向大玄皇宫方向。大玄皇宫又有人有天劫？不对，并没有天劫的气息，反倒像是有绝世大凶出世之感。对此，他们只当是跟大玄女帝不敢过多探查。而此时的陈长生停止了运动。这部功法完全可以达到上道阶，唯独属于我陈长生一人之力，便叫长生诀法。而修炼它的代价，便是寿元以数千倍的速度燃烧，但回报也是正常修炼的数倍。如果别人修炼此功法乃是死路一条，可拥有无尽寿元的他却无需顾虑。就在这时，寝宫院外传来一道声音：臣李自清求见陛下，陛下可遇到什么麻烦？原来李自清刚回到皇城，便感受到先前那股恐怖的气息，情急之下，他也只能赶来寝宫外求见。陈长生面带微笑的走。他现在不在，要是有什么事与我说来也是一样。李自清自知得罪不起对方，赶忙主动抱拳行礼。看着对方凝气境9重天境界，李自清心中暗自发起牢骚，跟你说能一样吗？不过这家伙才来宫中几天，就已经从毫无修为达到凝气境圆满，一定是陛下在他身上疯狂氪金了。难道长得帅，真的可以为所欲为？就在这时，一个小丫头从女帝寝宫内探出门，只是看了一眼，便又赶忙缩了回去。看到这一幕，李自清当即倒吸一口凉气，这家伙跟陛下连孩子都有了，想来前段时间10万大山中的大妖，应该是在找这2人，想以此威胁女帝陛下。李自清是越想越
害怕，额头上都有冷汗浮现。他如今撞破了女帝这些，陛下不会把他灭口吧？想到这，李自清赶忙回道：“在下有一不情之请，若是陛下回来，公子可否不要提今日在下？就当今日你我二人没见过。另外这里是一些丹药，就当是在下给公子的一些小小见面。”陈长生疑惑地接过丹药，看着逃一样离去的李自清陷入沉思。这家伙怕不是有大病了？的李自清陷入沉思，这家伙怕不是有大病了？随后他又回到寝宫之中看了一眼，小家伙正趴在上，但睫毛微微颤抖，明显是在装睡。可陈长生并没有拆穿，只是静静地等着。而此时心慌如麻的李自清早已出了皇城，这才终于松了口气。那家伙竟真的是陛下眼中连孩子都有了。在女帝公布天下之前，我这张嘴可不能说漏了，否则小命不保。可他忽然眼睛一亮，现在这个消息除了女帝陛下以外，就只有自己知道，那何不把握先机，想办法交好？名气近9重天，想要送礼倒是有不少合适，只是我亲自接触难免引起陛下怀疑，还是让家中孙子找机会接触一番。他们年龄差不了太多，应该能成为好兄弟。想到这，李自清刚刚化作一道流光离去，可他刚走，2道身影缓缓浮现出来。清寒姐姐难道已经有孩子了？按理说不应该啊，除了师尊，谁能被清寒姐姐看在眼中？但师尊最近才刚苏醒，不可能是师尊的孩子。上官浅秋一脸的震惊，虽然刚才李自清嘀咕的声音微乎其微，但他却听得一清二楚。小黑狗你怎么看？迷你麒麟往那一转，我早说那娘们不靠谱，这些年她不顾情面，出手打杀我10万大山多少妖族，丝毫不给我面子，不给我面子就是不给主人面子。他眼里恐怕已经没有主人了。上官浅秋顿时品别，做事要抬脚将其踢飞，你的没有主人。上官浅秋顿时品别，做事要抬脚将其踢飞，你的破面子都不上师尊的鞋垫。你先回客栈吧，本剑仙要进皇宫一趟查个清楚。说完便直接引动气息直奔皇宫去。与此同时，女帝寝宫内，陈长生静静地看着那装睡的小丫头，小丫头的肚子发出一阵叫声，她不自觉便埋低了脚。陈长生轻声问道：“小家伙饿了吧？”听到熟悉的声音，小丫头这才胆怯地睁开眼。这里是她迄今为止见过最豪华的住所。陈长生指了指桌上精美的糕点，先去吃点东西。这几天我会给你安排好其他的一切，放心，这里没危险。我已经答应你的母亲，以后你就在这皇宫，不必再受饥寒之苦。闻言，小丫头直接到桌前，拿起糕点便往嘴里送去。她从来没吃过这么好吃的糕点。吃饱以后，小丫头一脸认真地看着陈长生：“大哥哥，你叫什么名？”陈长生随口说道：“陈长生，以后你就叫我先生。”闻言，小家伙点了点头。娘亲走了，我想去把庙里的东西带在身边。陈长生看到对方居然如此冷静，心中有些出乎意料。这几天我命人前去帮你，不过对于以后你还有什么想法？要求合理的情况下，我可以帮你一把。小家伙当即脱口而出：“我想学医。”陈长生不想再扯上太多因果，告诉他过几天会给他安排师傅，便起身去了院中，继续开始修炼功法。刚刚创造的功法只需要等材料齐全，便安排师傅，便起身去了院中，继续开始修炼功法。刚刚创造的功法只需要等材料齐全，便能完美突破到下一个境界。而好奇的小丫头探出头看向院落里，只见陈先生正盘坐悬浮在空中，并且身体周围还有大量灵气环绕。丫丫眼神有些憧憬地看着那身影，这就是仙人吗？刚才若是直接请求拜师的话，会不会被陈先生收入门下？但很快他就将这个想法否认。自己现在就是个小丫头，倘若提出拜师，恐怕会引来这位仙人的敌意。与此同时，上官浅秋一脸慵懒的宽之中，以秘法引动气息后，哪怕是寻常渡劫境也难以发现他的踪迹。终于在半个时辰后，上官浅秋找到了柳清寒的寝宫，左右看了一眼，四下无人。师尊应该就在里边吧？上官浅秋蹑手蹑脚地凑近寝宫，想趴在门缝上想开门。就在这时，大门却忽然从内打开。上官浅秋一个踉跄，直接朝里倒去。陈长生看向对方，嘴角抽了抽，这都多少年了，怎么还是这样不着调？上官浅秋尴尬地笑了，哈哈，好巧啊，师尊您怎么在这？闻言，陈长生顿时更加无奈，我看起来很像傻子吗？能不能先起来说话？听到这，上官浅秋赶忙站起来，恭敬行礼，浅秋拜见师尊。只是目光时不时地看向寝宫方向，他能感受到里边有人，但却不敢探出实质查看。上官浅秋讨好地帮师尊捏肩捶腿，师尊，这都过去快10万年了。都过去快10万年了，您有没有想我？毕竟今天没有得到师尊同意，贸然前来，他心里还是有点发虚的。陈长生毫不客气地拆穿对方，完全没想你的演技跟当初还是一样的烂，如今见到修炼的如何？你可别告诉我跟你演技一样差。闻言，上官浅秋骄傲双手环在胸前，本剑仙已经修到了剑域之境，要不是等师尊您苏醒，本剑仙直接飞升上界，随随便便也能突破个仙帝1万。陈长生品了口茶，点点头，倒还看得过去。上官浅秋当即怎么办？师尊您这么聊天容易没朋友。就这样，陈长生喝着茶，听着小弟子说着这些年的各种趣事，同时也有些想念自己另外3个弟子。上官浅秋说了好半天才收住话题。对了，师尊，当初你不是应该1000年后就苏醒，为何这么久才醒来？但现在看你已经开始修炼了，还是蛮不错的。陈长生淡淡答道，确实出了些小意外。上官浅秋疑惑地挑了挑眉，不应该吧？当初可是您联手其他8位圣人，准备了长达上千年，怎还会出问题？陈长生语气平淡地说道，倒不是阵法的事情，是人出了问题。当初那些人里，有人想夺舍我这具身体。听到这，上官浅秋顿时震惊不已。那8位圣人可都是您的至交好友，居然会做出这种事情，这您不得直接灭了他山门，再把他骨灰泡水喂给猪吃，不然难解心头之恨。